欢迎观看英语语法从入门到高级，第19集强调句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强调句。强调句其实还是很简单的，强调句指的就是强调说明句子里某个部分，然后表达一些情感或者意愿，这样的句子就是强调句。然后我下面写了个例子，例如说，昨天是他帮了我，对吧？我这里强调的肯定是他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看这里这个it was，对吧？He，然后 that 什么什么什么。然后，首先我们来看陈述句的强调句句型，其实还是很好写的，只要你掌握了之后，你看啊，它这个强调句型一般就是 it，对吧？再加一个 is 或者 was，如果是现在的话，就是 is，对不对？如果是过去什么的话，那就是 was。然后中间加被强调的部分，后面再加一个 that，或者说 who 啊，什么什么 which 啊。但是如果说你搞不清楚的话，那就都用 that，反正没问题的。然后后面再加其余的部分就可以强调。你看我下面写了个例子，就是首先是一个正常的句子，就是写的是 Peter，对不对？丢了他的手机，对吧？然后在这个什么，在这个 mall，对吧？在这个商场，是在什么时候？昨天这样一个句子。下面我写了几个强调句，分别来强调这个句子的不同成分。第一个是强调 Peter。那就是把 Peter 放到这个地方来，对不对？It was Peter，然后 that，然后把其他的东西抄过来，照着抄，然后就写完了。如果我强调的就是，要强调这个丢的东西是手机，对吧？是他的手机，那就把这个 his cell phone 拿到这个中间来。如果强调的是在哪儿，对吧？强调的是在这个商场，对吧？那就把商场放进来。如果强调的是昨天，就把昨天放进来，然后其他东西按照顺序把它抄进去就可以。其实很简单，你自己去改一组这样的句子，强调句出来，你发现你自己就会写强调句了。然后接下来来看这个强调句的疑问句的句型，就是强调句也能写疑问句的哦。你看，如果说是一般疑问句的话，怎么改呢？这个跟之前那个差不多，你看到没？差不多。只是把这个本来是 it is 对吧？it was，把这个 it 拿到了后面来对吧？把这个 was 和 is 就把这个 be 动词放在前面，后面加 it 加强调部分，然后其他东西照抄，加个问号对吧？然后中间用这些词连起来对吧就可以。然后如果说是特殊疑问句的话，这里就有点不一样。特殊疑问句的话，前面是要加个疑问词，例如说我这里问的是就是强调的是这个。在哪里，对吧？就是强调的是这个发生的这个动作，就是在什么地方。前面加了个疑问词，对不对？在哪？然后后面接上这些东西，顺着抄，后面把这个整个这个 Peter 丢他的手机在昨天，整个一串东西。那这个特殊疑问句问的是结，如果要答这个疑问句，答的是哪里？答的肯定是在那个商场，对不对？就是问那个商场，对吧？那上面这个是问。昨天这个有没有，对吧？是不是丢了，对不对？问这个意思，那你可以回答是或者不是。下面你就回答在哪儿，对吧？当然，还有一种强调句的形式，就是它强调的其实是谓语动词，就强调的是那个动作。那这种强调的话，一般是用这个 do、does 和 did 来强调，然后根据不同的人称或者时态来用相应的这个助动词。你看，我写了两个，第一个就是强调，就是我同意你的观点，或者我同意你，对不对？强调的是这个 agree 这个词。agree 的话，你看我前面加个 do，其实 I do agree，就是我强调了这个 agree 这个动作。下面也是一样的，就是 I did work，对吧？就是我强调的是这个 work 这个动作，对吧？然后接下来是一些强调句跟其他的一些易混的从句的区别。第一个就是强调句和主语从句的区别。你看下面这两个例子，长得是不是非常非常的像啊？对吧？都是这个 it 再加 be 动词，再加一个东西，然后再加一个 that，再加一大串东西，对不对？然后怎么区分它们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个 it 还有 be 动词还有 that 去了之后，看这个句意完不完整。你看上面这个强调句，如果我把它去了之后，还是 Peter 丢了他的手机，对吧？在商场。昨天，但是下面这个，如果我把它去了，前面这个单独有个词，后面说他将赢得什么比赛，对吧？
那这个词放哪儿去呢？对吧？这个明显这个句子就不对了，这个句子就不完整了。所以，如果说删掉这些东西还完整的话，就是强调句。删掉之后，如果句子已经不完整了，那肯定是从句。接下来来看这个强调句和定语从句的区别。然后其实看这个的话，还是跟前面那个有一点点区别，就是你如果是定语从句的话，你会有一些特殊的这种定语从句的一些引导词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的强调句是不是都是 that 啊，或者什么 who 啊，什么什么，一般是常见是 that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说啊，那如果都是相近的词，或者都是 who 或者什么都是，那怎么分呢？那就来翻译，尝试来翻译这个句子。强调句是翻不出的字的。你看第一个强调句就是强调的是这个商场，对吧？这个商场，对吧？他昨天丢了什么手机，对不对？是这样一个，就它没有，就是没有翻译出的字来。但是如果下面这个呢？下面这个是，就是说，这个商场就是 where，对吧？这个商场 where he，就是说他丢手机的那个商场。所以说下面这个是定语从句。最后来看强调句和这个状语从句的区别。这个区别的话也是两步，先看引导词。如果引导词能分出来。比如说，下面你看见一个 when，那这个肯定不是强调句，对不对？但如果说它这个词是一样的，那怎么分呢？那也是尝试着去翻译这两个句子，或者是拆分这两个句子。你会发现，这个强调句的句子，它是一个句子，对吧？你看，在这个早上，对不对？他醒过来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句子呀。但是下面这个呢？下面这个状语从句呢？你看。在这个早上，对不对？然后什么时候呢？他醒过来，对不对？这两个是两个句子呀，对吧？这两个是同时在进行的一个两个东西啊，这是一个时间状语啊，对不对？跟上面这个强调句完全不是一个东西。好啦，这就是强调句部分的全部内容。然后 PPT 我会传在评论区置顶消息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欢迎一键三连。如果你有任何想跟我讨论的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以及私信我。谢谢大家。